通用的6AT 啊，被称作金属粉碎机。那通用和福特研发的这款6AT又被称作啥？你们知道吗？它是比通用6AT尿性了，还是都不敌通用6AT？我们拆开啊，拭目以待。它这车啊，跑起来滋啦滋啦响。这家伙这油是真黑呀，13万公里了，不知道这油有没有换过，比机油都黑呀，又黑又稠。看它这个变矩器啊，有点轻微变色了，有可能是高温引发的，它这个变速箱里面这滋啦滋啦叫唤。我们接着往里拆，看看里面换成啥样。哎呀，这油是真黑呀！它这个油底壳啊，跟通用6AT一样，也都是塑料的。时间长了啊，这有胶圈嘛，就容易变硬，就容易漏油。哎呀妈呀，应该里面啥玩意儿磨碎了，这底下全都是铁渣子啊。它这会儿是个线排。拆到这儿啊，通用6AT这会儿就是个电脑了，它这个是个线排来控制阀底上面这个电磁阀和各个电路的，电脑是外置的。你说是先有的通用6AT还是先有的福特6AT啊？你像你的车公里数不大啊，出现换挡顿挫、冲击了、打滑了，都有可能是这个变速箱油太脏啊，里面阀体的阀芯卡滞了，电磁阀呢工作的工况不好导致的。没有必要大修，阀体拆下来清洗一下，电磁阀呢测量一下，把工作不好的换掉，就可以解决了。看这里全都是铁粉、铁屑、沉淀物，它这个啊应该是跑了13万，从来没换过油。这福特设计师就知道省，通用的中壳这会儿不是层垫吗？这福特的直接把垫不要了，打胶，这不省个垫钱吗？你开这款变速箱，你就得勤换油、勤保养，2年啊，跑个几万公里你就得换油。它这变速箱啊，磨损量实在是太大了。看这家伙，滤网上大量的铁渣子，那哪儿响呢？口堵了，吹不出来气儿是吧？哎，那里面没碎，它咋堵的呢？油太脏了，这滤网里面啊都吸憋住了，应该是这个油太脏了，油里面的沉淀物啊全都吸到滤网里面去了，导致它的供油不足。滋啦滋啦的响声啊，应该就是这个滤网吸油吸不上产生的。我们来看看里面滤网吸不上油，它这个变速箱里面循环啊就供油不足，看看里面有没有把其他东西也搞坏。看这嘎也有铁渣子，这铁渣子哪来的呢？里面肯定啥玩意儿磨了，这片子都磨了，应该都是它换油换的不及时，这片子都磨了。我就说吧，它供油不足，它就得给啥玩意儿憋坏了。看这摩擦片发紫了，看着了吗？这就是供油不足导致离合器片结合的时候结合不好，里面没有油压。看这会儿还是干霜的呢，都没有油，油压没上来，它怎么能有油呢？我们把这个倒档片拿出来看看啊，也有磨损，有打滑的迹象，但是没有这组高速档的片严重。这一组片是彻底烧掉了。哈斯器这会儿磨出台来了，正常这会儿应该是个平的。这会儿已经磨出凹槽来了，像这个半轴油封漏油啊，漏油了之后换油封治不住，然后换半轴间隙大，跟这个底座磨了就有关系。这个没事儿，这个不用换壳，有调整垫片，装2个调整垫片就好了。那它这铝屑、铁粉啥的，是不是就这壳磨出来的呀？等会儿看看鼓有没有磨损，看它铝鼓这个棱了吗？这个是福特6AT 的，这个是通用6AT 的。这一个棱有这3个棱宽，这把这个鼓它就不带打碎的了，不会像通用6AT 这样弹片把底下这道棱直接给打穿了。从这儿可以看出啊，应该是先有的通用6AT，然后通用跟福特一结合，把通用6AT爱换那个电脑扔外头去了，铝鼓呢改进了，然后通用6AT不爱坏的这个差速器它爱坏了，变矩器呢成为它这个车的一大软肋，还有就是变速箱油。开这车就不能心疼换油的钱，2年4万公里，或者是跑个2、3万公里，最好是劝你换油，别听那些什么免维护的用那啥的，到时候修的时候不还得自己掏钱吗？